Hello， 线上正在观看直播的观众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君泰的生物资讯专员 Ginger 戴景淳。那今天要来为大家介绍的是 BestBit 的使用范例 Panel 资料分析流程介绍。那我们待会呢会实际开启网页进行操作，让大家可以更熟悉操作的界面。那如果今天课程中有任何的问题，欢迎在聊天室留言，我们课程后会针对大家的问题进行回复。那在今天课程结束后呢，大家就可以知道如何在 BestBit 的云端平台去汇入我们 Demo Data， 并且使用App 去进行分析，然后设定分析参数。那分析完成后呢，我们也会带大家去查看分析结果报告。那因为我们今天为大家展示的是 Human Genome 的数据，那如果分析结果中有 decay 到 Variant 结果，那我们后续呢可以进行注解分析，我们就会再另外为大家介绍 BestBit 上面的 Variant Interpreter 平台，然后可以帮我们做 Annotation 注解的部分。那今天所有操作步骤呢，只要点击滑鼠就可以进行，那我们就赶紧进入我们今天课程吧。